搞什么搞什么？哦，还行。I'm gay。谁呀？我是特调旋风忍者。我们今天在我们的搞什么的工作室的门口啊，捡到了一个神秘的包裹，然后在回来的路途上啊，马屁撞到我头，现在这个样子。这个包裹呢是来自台湾乐高寄给我们的玩具，是的，我们现在要抢攻玩具市场了，一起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收到什么包裹。这个呢是乐高他们原创的故事《旋风忍者》。今天呢，这里面呢有他推出来的陀螺，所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收到了什么东西吧。你今天打算就这样子一直带什么？对啊，里面有一封信，信上面是这么说的：乐高旋风忍者城收到密报，消息指出你就是技术超高的乐高忍者大师。我们的身份曝光了，怎么办？这是来自哪里的？台湾乐高是不是？我来找你了。不是，是要我来叫你成为那个乐高，所以我是。你是大师是不是？啊，受够受够受够！你是脑袋撞到了是不是啊？我是 J。那它里面呢还有一本攻略书，这个攻略书呢有这个陀螺所有的招式，超酷的。我们今天的成败就是看看我们可不可以使出这个本子上面教我们的所有招式，然后我们自己再研发一些新的招式。那如果你觉得今天自己有趣的话，你也可以在今天的影片正下方啊写出你们的招式名字。也许如果我们拍第二集的话，我们就会从下面选出来你们的招式名字，然后做出那个招式的样子，什么飞龙在天啊，在天上飞来飞去，没问题，好不好？那它这里面包裹呢，付给我们的是两盒。哇，这个是你哎、欸？对，我是哦。我是 Nani， 我知道你是冰忍者哦、喔。我真的没有很熟，我真的不知道他第三季结尾的时候，他然后最后跟他，我真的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他第四季的时候还变成，我是不是讲太多了？我收到的呢是 Nani， 那你收到的是 J， 那这里面总共有六种不一样的款式。那每一种款式我是不知道它是不是有不一样的构造啊，因为你看它的封面上面，我的 Zani 啊感觉好像就是可以用头去顶地板，那你的 J 好像有点像是横的，对对对对对。那每一个好像都有不一样的颜色，然后有不一样的忍者的代表，就看你喜欢哪一个，你可以去挑挑看。我的手拆不到。那我帮你拆。好，然后这包装很精致，要从哪里拆啊？从这里。那我们就先来开 J， 蓝色的忍者是不是？我看乐高的电影啊，他们手其实很灵活哎、欸，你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灵活？我很灵活，你看，可以转到180度的，你知道吗？我看看，来啊、喔。它上面写说智商需要7岁以上才有，我们两个加起来有吗？应该3岁不能玩。这边有说明书，中文的。也太厚了吧！是漫画你，哇、哦，好可爱哦，还真的是漫画哎！你看，他用乐高教你怎么组哎。是我的故事吗？不是，他只有教你一步。等一下下，ちょっと待って，这不对啦。正常来说啊，我们知道陀螺打出去有两种打法，一种是以前的这种陀螺用线就可以打出去，另外一种就是要用这种拉条拉它，就可以把陀螺转出去。可是通常拉它的话，你需要一个发射器，它的。发射器是用乐高做的，我们都自己拼出来哎。你家里有的话，就是可以家里自己喜欢的，然后换个颜色的。自己拼出来哎，而且因为它是正版的乐高啊，所以像玛丽刚刚讲的，如果你家里有就是你喜欢颜色的乐高的话，你可以用它的零件替换上去。然后你可以把几个组合起来。哦，你说全部一排吗？对，这是乐高的无限可能性，好不好？乐高小朋友会玩乐高，大人其实也有很厉害的人在玩乐高。你可以先变回人类吗？不用。这是 J 桃啦，他的桃啊，其实有两个表情，这是一个表情，后面还有另外一个表情。哇，他居然聚焦了。找到就嚼了。可以。这你露出你的真面目了，没有啊？这个角度看不到。这你露出你的真面目了，这你在偷看什么、啊？你的眼睛不在这里，你在看哪里啊？我的眼睛在前边，我在看镜头。所以你知道我来的目的，没有我离你这个根本走不近。这太熟练了吧？你太离谱了吧？你怎么用那双手的、啊？乐高的手当然可以如乐高啊。What？ 你是白痴吗？我是白痴吗？欸，有模有样欸，有模有样欸。然后我现在要把这一块拼上去。哇，这会不会用一用就散开啊？不是，好像还挺坚固的、欸。摔不爆欸，摔爆了就摔爆了。好凶哦、喔！
哎、欸，太帅了吧！那等一下呢，我们会换到一个比较大的场地，我会先把我的 Zane 冰忍者的陀螺一起煮完之后，来跟 Matt 来跟 Jay 一起来学学陀螺忍术。欢迎来到我们的游戏间，这是一个在搞什么频道上面从来没有出现过的房间。我们已经煮好我们的陀螺，这是我的 Zane， 你的是 Jay。那我们等一下呢，会用这一本武功秘籍来尝试看看上面所有的招式。我来给大家看，好远。总共有第一招回旋术，就是把陀螺打出去之后，用旋转的转出来。第二招是掌中术，就是把哦，这感觉不知道会不会痛哎。掌中术，第三招是禅定术，把陀螺放在发射器上面旋转。再来下一招是跳跃术，有点像是青蛙跳的感觉。再来第五招是冲锋术，可以把敌人给撞倒，等下我们就会撞到马蒂辛辛苦苦拼起来的东西。最后一招。这也辛辛苦苦拼起来的东西，最后一招是漂移术，就是用漂移的方式把它给射出去，之后再慢慢的漂移回来。那我们就先来试试看上面的招数好了，我选一个，你选一个，好不好？我不用选啊，全都懂啊。你全都懂？当然了。果然是大师，来喽，看谁可以转比较久。第一 round， Zane vs 陀螺大师 J， 我们来比比看看谁可以把陀螺在地上旋转最久，测试看看他可以旋转多久，好了吗 ，J？你要说好了，阿扎呢？你有没有一点动画数值啊？准备了 ，3, 2, 1, go！ 啊，我撞墙壁，糟糕！我转比较久，打死我赢了，掉下去了，你死了。可是我转圆眼啊，可是我转比较久、啊，还有熔岩，不行，我们再战一场，来哦。你贪心不行，所以不能贪心，就是要停在上面，是不是？好，规则是要停在上面。行。Round two， 禅定术 ，3, 2, 1。我转比较久，我赢了。最后一 round 决胜场，掌中术 3, 2, 1。大师，你行不行啊？看不到自己的手啊！这样算不算我赢啊？还是你还要再来 round two？ 再来一次吗？掌中术 3, 2, 1，Go！大师行不行？我在心中啊，你看到哇，我的陀螺在心中，我已经比你高了很多了。原来这是境界三年吧？这是境界的不同吗？他是不是在讲屁话？我们来制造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陀螺术，好不好？都照别人学的。大师，我觉得身为你的徒弟啊，我们两个人要共创出就是属于我们的未来，属于我们的流派。这样子啊，我推荐我们把我们的发射器合在一起，双修。觉得要怎么拼？啊哈！但是我们还欠一个东西，欠一个东西，同伴，没有他的帮助才可以把两个拼起来。好、啊，我们同伴，我们要把它分解掉了吗？对，要他帮忙才可以。我们最重要的伙伴，好酷啊！哇，这握起来特别有感觉呢。中二度爆表啊！我们煮好我们的东西了，好不好？这是我们的双修过后的陀螺发射器，我们就叫它怒龙一号。来喽，我们的合体技怒龙一号 ，3, 2, 1，Go！ 到。师兄。师兄，
风忍者陀螺差不多到这里告一段落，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这集寒冷色。如果喜欢的话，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让我们知道，我们再去找更多更有趣的玩具开箱给大家看。那么今天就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我刚刚是不是也记得可以到我们的粉丝团点一个 like？ 那么下期就 see you guys， 拜拜。已经学会了所有东西，我走了。他两个都秃的，怎么可以？以前可以什么？你在山上修行多久啊？